You used to stop this world from spinning. Like Superman, you were the only one. 应该跟大部分人都差不多吧，就是其实会有草稿，然后上色。我的流程我的话会更简单一点，就是草稿，然后我会先画几个草稿嘛，然后选了一个之后就开始上色，然后就铺完色之后就开始一直抹下去，大概就这样子。然后考虑主题和构图，通常有几种。第一个是如果是单一人物的话，就会考虑这个人物他在里面看起来自不自然，然后这个构图有没有，还有这个构图好不好看。反正我是美少女的话，就是这个妹子在里面看起来，你会不会想多看两眼？你会为什么会想要多看两眼？就以前的话，我就是这个妹子真就好了，或是她可能那个身材好嘛。后来我会比较去考虑它其他周边的部件啊，大家要怎么编排这个构图，然后它里面要不要买一些细节进去。而以前我不太买这些细节，后来我比较，因为以前比较常画二创的东西嘛，二创的东西就是它里面它原本设定有什么就这样去就好了。那现在我比较画原创的东西比较多，就是这要加进去上面就是自己要先考虑过。在买细节的时候会需要注意一下它的整体配色跟什么东西在，就可能我这个地方它觉得空空的，那空空的你需要填一块颜色上去，那你填这块颜色的时候就要根据其他环境色去考虑，就是可能你人物的主体它是红色，那你旁边的人物旁边缺一块的话，那你可能这边要填一个红色色块进去。那红色色块它不可能只是一个色块嘛，但你填一个色块也可以，就是但是色块的话人家看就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那你可能要把这个红色你可以想象成例如你可以填一个红色的苹果进去啊，那这个苹果跟人物有什么关系？那你可以人物让他拿着，想办法拿着苹果，或是苹果这个可以咬一口，就是你再出去发想。就是通常我不是因为他需要一个苹果我才放在这边，他可能是这个地方需要一块红色，我才把这个苹果放进去，然后我再以此为连结，我让这个整个画面的故事变得比较合理一点，我会是这样子去想。我觉得画风说不定没什么改变，但是以前跟现在可能，细节我加进去，画面可能会变得比较稍微变得丰富一点。而以前就我在画同人本的时候，就只要女角画得很好，大家就可以接受，就会买单嘛。那现在我在做原创的时候，因为比较是在做自己的东西，所以我更想要买入一些就是我自己 IP 里面的东西进去，大概差别是这样子。但我觉得画风的话，以前跟现在没有什么特别显著的差别。比较显著的可能有了，就是我现在画的人物，我现在画比较多 Q 版，所以可能我正常的人物眼睛会变得比较大一点。对，我以前不太会画 Q 版，我以前 Q 版长得有点畸形，因为我后来在做 YouTube 的时候，发现我的频道观众50%是女生，50%男生，就是蛮平均的。所以我后来去卖周边的时候，就会男性向市场也摆，女性向市场也摆。那我在摆女生比较多的场次的时候，我就想什么，那多画一些有 Q 版的东西进去，可能会比较接受度比较高，所以我后来有加入比较多这样的东西。那另一方面是现在没有以前年轻的时候那么专注在，因为刚开始学画的时候，光是要把人体搞好就要花很多时间，所以那时候很专注在把女体搞好这件事情。就现在我美少女画的比较熟了，所以我就可以开始画一些其他东西加进去当配件。对，应该说我有办法处理这个，以前没办法处理，以前我没有心力去处理。对，现在我有办法花时间去处理这个。一开始出现那个人形的时候，一开始这个罐头嘛，那罐头就是代替我一开始罐头是我自己自画像，后来为什么会出现一个人形的是？其实我本来不太会做原创角色，后来为什么会出现原型？是因为我跟一个游戏
因为我一开始我第一间公司那个时候的朋友，他们出了一个他们的游戏叫转校生，然后那时候他问我要不要合作，然后就是把我的角色放在里面嘛，所以我那个时候就是出现了一个他们要加一只叫冠老板角色进去，所以那个时候我就画了一只我的形象，就是人类的形象，然后那个时候是我的人类形象的冠老板，然后下面开着冠战车这样子在走。所以后来就是冠这个形象就变成有人形，也有普通的罐头形状。我觉得那时候画的冠老板形象蛮可爱的，后来我就继续在画。然后后来，因为我每次会出画册嘛，我每次画册会有一支封面，所以我每次画册封面的时候，我想说，因为冠老板他的那时候固定形象就是白色短发，然后矮矮的小小只，可是我每次封面想画不一样的，所以我就画一只新的造型的角色，然后也让他戴上这个王冠嘛，所以我就产生一只新的角色。后来我也会画他的其他图这样。没关系，这个家族大概就是这个家族现在有姐姐有大姐，她是一个侧马尾的金发妹，然后妹妹就是白发的短发，然后小只的，然后还有一个二姐，二姐就是狼尾头的，然后颜色比较偏蓝色，有点偏蓝色灰蓝色，现在有这样三姐妹，然后还加上一个哥哥，现在就4只，空冠家族现在有4只，再加上空冠。主要为什么会出现哥哥？那3姐妹就是之前新刊里面，我前面有3本刊物，刚好他们一个人当一个封面主角，然后哥哥出来就是因为完全没有男生角色，所以我想加一个哥哥而已。iPhone， 我一开始是4个草图嘛，那4个草图里面不是都有 iPhone？ 我就在想说我要从什么角度画 iPhone 这里。我有去我家楼下的 Seven 拍照来看我到底要画什么，然后我给出具体线稿的时候，给完具体线稿，你们那个线稿过了之后，我不知道那个 iPhone 到底具体长什么样子，我还去下面拍比较近的照片，然后直接把照片放上去，然后我来对着画。所以这是这张图，就会发现，就你们后来不是回信的时候说，只有那个 iPhone 的边缘特别清楚，画的特别细，就因为我 iPhone 是对着照片画的，它就是特别细。哦，我就是以我家楼下的 Seven 的照片为氛围，因为 Seven 我感觉好像大部分都是冷光比较多，然后说 iPhone 它也是灰白的，所以我就整体就用冷光的氛围去画，然后大部分的配色上面有的东西其实也就是 Seven 里面有的东西啊，所以我那时候想，如果 iPhone 要保持原样的话，我整体配色感觉就是用 Seven 原本的配色比较好，所以我就用 Seven 比较有的配色，不然我平常比较常画暖色系比较多的这个氛围啊。但是因为我那时候其实有考虑，这2个人物站在 iPhone 前面，我后面要不要用那个就是对外窗，这样我就可以画到路上的背景。我想说，因为2个人已经站在前面占了这么大的位置，后面如果又放马路背景，感觉会有点跑掉，所以后面最后就放了货架。可是货架呢？到底是不是最正确的决定？我现在也还是有点难讲。毕竟我觉得如果外面有夕阳，然后照进来，感觉也是不错。可是我想说，这样有夕阳好像会有点不够 seven， 然后觉得 seven 好像比较冷光的感觉，所以我最后就选了这个里面后面是货架，然后对后面是贴海报那种感觉。草稿阶段，其实我这次草稿，如果有看我影片的读者的话，应该都会发现我经常影片到中间会突然大改，就是突然我想到什么好方法，我就会突然大改。可是这次因为我没有给中间稿，所以不敢再改的太多。因为通常我给那个比较细的草稿之后，通常会给一个中间上色的版本嘛，然后上色的版本之后又那个会有一个在80%左右会再给一次。可是这次我直接给完成度。就我想说你们好像没有要中间稿，所以我就直接画完，所以意外的跟一开始的构图是很接近的，没有什么改动。我最多改动的应该就是其实这两人物的姿势我都没什么，跟前面线稿阶段没什么区别。我货架我主要有改动的地方就是对，我主要有改动，我就是在那个 iPhone 上面塞了一些我自己产品的海报进去。我现在
就前面我讲嘛，就是我现在收入来源有一部分，也不止收入来源啊，就是我以前都在做课程啊，其实做课程最赚啊，但是还有做 YouTube 接业配最赚。但是后来就是我前面不是有讲，我以前在接案跟公司之间来回摇摆嘛，就我做一个东西，大概做1-2年，我觉得腻，然后就开始想做其他东西啊。所以我那个时候业配也是，就是业配赚钱很多，可是我一直接着接，就开始觉得啊，这不是我的东西，就觉得很腻。所以后来现在流量下滑，我接业配比较少嘛，就我想说刚好，后来就开始做周边，然后我觉得做周边其实蛮有趣的，后来就做 T 恤啊，做了现在什么盲盒啊，做了娃娃啊，然后我也出了这个作品集啊、画册啊。那未来就想尝试一些，应该还是想尝试一些把这个我听过的、我想做的周边选项都做完，都做一遍。做一遍之后，等我全部都腻了之后，我再跑下去再想看我要做什么。可是其实我蛮佩服，就是做一个东西可以一直做下去，做10几年。那我觉得这两东西各有优缺点的。就你做一个东西，你如果一直成长，业务一直成长的话，它就可以一直成长下去，然后你就可以把你的工作单一化嘛，就可以把它拆开，变成好几个步骤，然后交给其他人一起做，这样子公司比较容易做大嘛。像我这个情况下，我就是把自己的公司做大，可是大部分的想做的东西，因为基本上都是我想做什么我才去做嘛，所以最后要制作这个东西，这个责任还是落在我身上，我就没有办法把我的公司变成一个无情的赚钱机器，所以最后还是东西都要我自己做，所以成长就会比较受限一点。就因为你每次做的都是不同的东西，我觉得是有新的挑战。像以前如果我一直做课程，我觉得做到最后可能觉得啊，我就是想赚钱啊，这个就是钱，业配也是，接到最后就是觉得啊，这个就是赚钱啊，赚钱是很多，但是就你做一段时间，我的话，我做1-2年可能就开始麻木，就觉得啊，做这些东西好无聊，就没有动力了。有时候我就想换其他东西做。就是这样，但是对，但各有优缺点，是我自己个性比较没有办法持续一直做一样的东西，持续在做，但是对，虽然都是画图，但我想要有点变化这样。好作品，我觉得有达到自己创作者创作出来的目的的话，只要你能达出你的目的，就是好作品。然后你如果就是细讲的话，就是你如果觉得你这张图画出去，你就知道得到流量，那你确实很多人看，那就是好作品。那如果你这张图是要传达一件事情，那它传达出去，那你觉得它是易于传达的话，它就是好作品。但多角经营，我觉得多角经营其实我自己就是多角经营，但是我当初会红，我觉得就是大概有80%是靠运气吧。所以基本上这个成功经验很难复制哦。所以我觉得，不过我觉得我当初之所以会成功，就是我刚好有找到这个东西是可以成功，但是其他人还没有做的地方，就是我刚好找到有这样的东西，所以。像现在很多人就是会觉得什么东西会赚钱，他就去做嘛。像是同人场嘛，可能大家都觉得，你现在就是画二创28，你可能画 Hololive 28，你就会赚钱。有可能画这个东西二创，画原神二创就会赚钱。那所以大家就一起跑进去做，这样子就会变成竞争很激烈嘛。所以，我觉得如果想要从事这行，就是其实可以先从自己想要做什么创作出发，就是先想想自己想要什么东西，然后再想想你想要做这些东西的哪几样是有办法赚钱，你去研究它商业化的可能性，就不是说你每次都跑去就是看人家做什么会赚，然后你就去跑去画什么，这样子就感觉身为创作者就有点局限，就很容易就会陷入过度竞争的感觉。对，可是大部分创作者，毕竟这个你要有商业，你要大家去想这种比较商业的事情，比较困难一点。大家通常一开始不会想这种事，其实我一开始也没有想这个，我是渐渐越做越多之后才开始有这个思维。对，我一开始光是要把东西画出来，然后拿去卖就很困难。但我知道，就我给这个建议，其实大家很难使用，因为你就算你一开始光是要把画搞好，然后大家可以接受，然后战术要变高，你看你如果是一个要自己接案、自己卖书、经营自己品牌的画家，一开始要做的东西非常多。因为你一开始没钱嘛，所以全部的事情都要自己做。你要自己做行销，你又要画出来的画，你又要保证它有流量，你又要做产品规划，你产品还要做产品设计，
对，然后这几个字的东西都要做得很好，你才有办法东西都卖好。所以他前期如果做原创的话，前期一定是会亏本的。所以大家一开始都会做二创，然后画18，我觉得都是很合理的。只是有分，这世界上有分容易赚的钱跟不容易赚的钱嘛。我只是觉得大家创作者不一定全部都是，就是一开始你尝到这个甜头，不一定一直要做这个。你可以想象，可以上岸，对。You used to stop this world from spinning.